没有别的，如果你想让你皮肤变好的捷径呢，就是去看医生。Hello， 我是轩弟，今天呢又来跟大家分享是我的十年抗痘史。如果你有常看我影片的，应该都会知道，其实我非常积极在抗痘这件事情上面。那其实我从国中开始就已经在长痘痘，只是时好时坏。那今天呢，主要是来分享我十年抗痘的过程是怎么走过来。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主要三个大点，分别是治疗方向、保养方式，还有凹疤跟痘疤的处理方式。首先呢，先简单介绍一下我的肤质好了。我的肤质的出油量是高过于92%的人，我的脸是非常的油的油痘肌，不仅仅是油，重点是容易长痘痘。那我是从国中的时候开始长痘痘，但是那时候就是时好时坏，没有到非常的严重，但是还是会被取笑说是痘痘男啊，自信心还是会有一点小受伤。到高中的情况就是还是会长，但是就比较没那么严重。大学是我皮肤最好的黄金时刻，就可能偶尔会冒个一两颗而已。最可怕的时候应该是大四要毕业那时候到现在，那时候痘痘主要是冒在两边的下巴还有脸颊的部分比较多，就是一直看医生，不断重复的看医生，然后各种方法都试过了。我也是从大四的时候才开始积极的在看医生，那其实前面只是买一些痘痘药来擦而已，但是我觉得效果都不是太好。那接下来要跟大家讲我治疗的方式，第一个就是看医生，真的是不要犹豫，直接进去诊所里面看医生。但我觉得一个好的医生真的非常的重要。其实像我国中的时候就有看过一次医生，但是我那时候就觉得有点受伤。我那时候进去看的时候，医生就有一点小鄙视的感觉，他说你这个又没有很严重，为什么要来看医生？说，我心想说，可能在你眼中没有很严重，但是在我眼中就是你知道一种伤痛。但是我觉得医生不应该用这种话去对你的病患，病患已经去求助你，你应该是用自己最好的方式去把它治疗好，而不是觉得他这个病太轻，有一种语言上的一点点小鄙视的感觉，我觉得这样是不太好。但大四之后，我开始积极看医生，然后那时候我有爬文，因为我刚好在景美读书嘛，那时候在景美捷运站一号出口旁边呢，有一家叫做漂亮101的皮肤科诊所，那时候我都是给他们的陈玄祥医生看的。我觉得漂亮101的挂号费相对于其他有健保的诊所来说有一点偏贵，他每一次看诊的挂号费是220块。医生的人非常的好，也非常 nice， 就是他会很细心的问你说有没有可能是因为什么什么原因造成你长痘痘啊，然后你每次去看他都还是非常有耐心的在看你的病情，看你的痘痘，然后依照每次不一样的情况去开不一样的药。但是我觉得成效就好像对我来讲好像不是到太好，还是会长痘痘。因为他开的药每次开都只有开3天而已，你就必须要不停的回诊，而且重点是他人又还蛮多，我就觉得心好累。看医生你就是要把它看完，而且重点是我觉得要给每一个医生至少1个月的时间去处理你的脸，你才有办法知道这个医生对你来说是不是有用。因为一个人的皮肤代谢基本周期是28天，所以我觉得你至少要给这个医生1个月的机会去看你的皮肤，你才知道这个医生对你来讲是不是有用的。不要说回诊1-2次你就放弃，但我跟你讲，你的痘痘绝对是治不好的。那我之后还有去万方医院给史博宇医生看，他那时候还有在那边看，我不确定现在还有没有。只是我觉得万方医院的挂号费真的是太贵，我每看一次都要600-700块以上，我真的就我负担不起。但是刚好史博宇医生他自己有开一个诊所，然后我后面都是去史博宇医生他的诊所看，在3重，叫宝顺联合诊所。他每次挂号费就只要100块，我就觉得还蛮佛心的。然后史博宇医生真的是非常有耐心，我在那边看医生大概已经看了1年多了，就是他每次看都还蛮有耐心。虽然我状况真的是时好时坏，所以他每次开的药都不一样。那我现在吃 A 酸也是经过史博宇医生的建议，所以我现在才开始吃 A 酸。所以我真的觉得一个好的医生可以让你的皮肤得永生。你可以上网爬文看哪一些医生的评价比较好，然后你就可以去试试看，但是记得给医生1个月的时间，让他去好好的治疗你的皮肤，不要轻易的就放弃这个医生。第二个方式，我有尝试过做脸，但其实做脸我此生就只有尝试过一次而已。然后我那时候做脸整整做了3个小时，非常的久，因为我粉刺啊、痘痘啊什么都太多。然后那个美容师又非常好，清的非常的仔细。然后清完我整张脸都是伤口，都是血，整脸的伤口加一加大概超过50几个，就大大小小的洞啊、大大小小的血，你就知道非常的恐怖。痘痘比较严重的初期，你就是必须很频繁的去做脸，因为我个人是比较耐痛，所以我就觉得做脸的疼痛对我来讲其实没什么。但是如果你是比较不耐痛，应该会觉得做脸其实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但是因为我在做脸之后就开始吃 A 酸，所以我就不会去做任何侵入性的治疗。吃 A 酸的时候，你做侵入性的治疗其实是很容易引起蟹足肿，这其实反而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个治疗。所以我就乖乖吃 A 酸，我后面就没有再做脸。但是有些人的皮肤可能是因为做脸而得救，就是不一定，因为每个人肤质体质不同，所以最后面可以让你皮肤得用
永生的方法其实大不相同，就是必须每一个都去尝试看看。第三个方法呢，就是生活作息的调整。因为我平常个人的生活作息也没有到太晚睡，就可能12点多睡觉，然后我大概从大二就开始12点多左右睡觉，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到大四的时候就一次大爆发。我那时候有问漂亮一零的陈全阳医生，他就跟我说这有可能是长期累积下来的一些生活作息的压力，所以导致你身体到后面无法负荷大爆发。痘痘大爆发之后，我就试着尝试调整我的生活作息，我大概控制自己在12点前睡觉，我的枕头套也是每个礼拜都会清洗更换，因为枕头套会跟你的脸长期碰触，每次碰触至少都是六七个小时以上，脸上的油脂啊有可能都会在那个枕头套上面，长期不洗的话它的细菌量真的是非常的可怕，所以真的是建议如果你有在长痘痘的人的话，枕头套真的要常常的做更换。然后还有很多会长期接触到你的皮肤，像是安全帽或是刮胡刀，尤其是安全帽它会闷住这边，像我那时候就是很常要去外面跑场地，所以我戴安全帽一戴可能就是5-6个小时、6-7个小时，所以我这边都闷住，所以我那时候在想我这边大爆痘可能会有少部分原因是因为安全帽的关系。刮胡刀我自己的习惯是我会在使用之前喷一下酒精做一下消毒。第四个方法就是饮食，其实饮食占一个蛮大部分的原因，但是我觉得每个人体质不一样，所以不见得人家说你不要吃什么就不会长痘痘，这个也是要自己实验。我个人就是一个不喝饮料然后又不会去买炸物的人，所以少喝饮料少吃炸物这个对我来讲就是我平常就没什么在做，所以这两种原因对我来讲我觉得我本身原因就不大。重点是我是一个非常爱喝水的人，我平均一天我至少都会喝1500到2000cc 左右的水分，但我觉得饮食这方面的控制对我来讲其实影响不是到太大，但是对于某部分人来讲饮食真的是可以得到蛮多的控制。像是之前有跟我一起拍过影片的 Kim Wang， 他就说他吃素食之后他的痘痘真的是稳定非常的多。如果说你真的想要从饮食方面着手的话，你可以尝试看看找出哪一个是你长痘痘的过敏源，尽量或是杜绝这个过敏源的摄取，可能会对你的帮助蛮大的。因为我现在吃 A 酸，所以我的痘痘量得到一个非常大幅度的控制，而且我也觉得 A 酸这个药物真的是上天的福祉就是治疗我们这些痘痘很多然后长期无法治愈的人的一个救赎的机会。但是有些人不见得每个人都适合吃 A 酸，尤其是如果你是孕妇想要怀孕的人你就不能吃 A 酸，因为如果你吃 A 酸你会导致你的胎儿畸形，而且口服 A 酸是一个全身作用的一个药物，就你不仅会脸变干嘴唇变干，如果说你有一些副作用的话，有可能肝指数你会上升，有可能颅内压你也会上升，或者是有些人会有一些掉发的情况，就是它的情况非常的多。所以我吃 A 酸呢就是医生会给我做定期的抽血，吃之前抽，吃一个月抽，吃三个月抽，吃半年再抽，就你要一直抽血一直抽血，确认你的身体状况没问题你才有办法继续的再吃。那第二个大点呢是保养方式，因为如果你在长痘痘的话其实保养方式你真的是要非常的小心，尽量要用那些低刺激低过敏的保养品去保养你的皮肤，因为如果你已经在长痘痘的话其实你脸上有非常多的小伤口，如果你用那些高刺激然后富含非常多香料的保养品的话，其实只会造成你的皮肤过度刺激，而且你的痘痘可能会好不了。然后真的不要太相信 Facebook 或 Instagram 上面的那些抗痘神器，有什么肥皂有什么药然后你用七天你的皮肤就是焕然一新，跟你讲不可能，真的不要再相信那种用膝盖讲都知道是造假的广告。对保养品的观念不要抱持着那种贵一点就是好，或是别人推荐这一款真的非常好用就绝对是有办法治愈你的，它的对自己有帮助那个才是好的保养品。所以如果你想要试试看专柜的保养品是不是真的有用，先拿试用包，不要人家推你就一股脑去冲去买，你这样只会花更多的冤枉钱而已。然后保养品的部分呢，其实我之前都有拍过非常多的影片，大家可以去参考我之前用哪些保养品，但我现在吃 A 酸所以肤质有点不一样，所以保养的方式也会不一样，那我之后会再出一支关于换季的保养方式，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就记得按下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后面的影片哦。那最后一个呢就是凹疤跟色素沉淀的处理，我是一个长痘痘非常容易留疤的人，其实像我这边就现在留了很多非常多的色素沉淀还没有消，然后脸颊也是。其实会留凹疤的原因不是因为你手痒去抠痘痘，因为我基本上是不会抠痘痘的人，因为我知道抠痘痘对我来讲只有坏没有好。凹疤的原因其实是因为你这个痘痘本身发炎就已经够严重，所以它会把你皮下的那些真皮层侵蚀掉，所以当这个痘痘消掉你就会留下凹疤，当你长这个痘痘不管你用什么方式处理基本上都是会留凹疤，所以真的不是因为你手痒去抠你的痘痘，是因为这个痘痘本身的发炎非常的严重所以你才会留下凹疤，你也不用太自责。但凹疤唯一的处理方式呢，就是必须用侵入性的雷射去治疗它，你没有办法靠任何的药物去处理你的凹疤，就长痘痘已经够痛苦，想要让皮肤恢复到好一点的状况你又必须再存另外一笔钱去治疗你的痘痘，而且通常雷射都会有伤口，就是你还要再痛一次，真的是我们长痘痘的人的心头遗憾。那如果说你今天是想要治疗你的色素沉淀呢，除了去用一些美白的产品之外，最重要的就是要防晒。如果说你今天没打雷射的话，你真的不要想说你想要一个月
一个礼拜就摆脱这些色素沉淀，我跟你讲不可能，最少要有2到3个月，甚至到半年，它才有办法消退。所以你真的不要想说一触可及，今天就是认真做好防晒，不管是擦防晒乳啊，或者是用物理性的防晒，最好是你可以擦了防晒乳之后又做一些物理性的防晒，才有办法让防晒做得彻底。记得不管怎样出门都一定要擦防晒，才有办法让你色素沉淀好得快一点点。我知道只要长痘痘，就是不管什么广告啊，看起来很有用，你都想要去试一试，但是我真的觉得不要让你的皮肤轻易的尝试这些可怕的东西，看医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有些人会在下面问我说，我之前介绍处方间用药要去哪里买，跟你讲不要问这个问题，真的是走进诊所看医生最快，医生是治疗你皮肤的唯一捷径道路，你就可以不用绕那么多路，也不用花那么多冤枉钱。好，那今天的10年抗痘史就分享到这边，如果你有什么觉得你觉得抗痘非常有用的方法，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然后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帮我喜欢或是订阅我，记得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任何一支影片的通知哦。我现在有私人的 Instagram 跟粉丝专页，欢迎去按赞跟追踪。我是徐帝，我们下次再见，拜拜。你们发现其实我现在不是在我原本拍摄的那个地方，因为每次我现在又回彰化了，因为要回来投票，所以想说不能让频道闲置。你知道现在 YouTube 的演算法真的非常邪恶，你一个礼拜要出2到3支的影片，你才有办法持续的曝光，不然你的订阅者就会不知道你发了影片。YouTube 真的很可恶，怎么可以这样子？你知道有些人真的会很忙吗？